我要的是暧昧拉扯，你们两个能不能敬业一点？先从慢慢靠近开始。我要的是若即若离，你靠那么近干嘛？来，你看着我，手这样摸下去，然后看他锁骨。导演，是这样吗？你说戏假情真才能打动人，你要分清楚，讲的是你还是这个角色。那你说，我是该分情还是不分情？我看你根本就不想分清，你该怕的